本期话题：咳嗽有痰，吃什么好得快？提桂香，中国中医科学院广安门医院中医科主任医师。咳嗽有痰的病人呢，实际上是在临床上也挺多见的。一般的呢，都是比如说一个急性的呼吸道感染好了之后，实际上没有完全好，还有咳嗽卡痰。这时候呢，我们用药的时候呢，一般的是临床用药啊，大夫要辩证，比如说他是不是还有炎症没有完全消，我们可能就要给他用一些去痰湿的药。还有一部分病人呢，他本身就有脾虚，他平素就痰多，这样的病人呢，所以用起来呢，就是除了要用治呼吸道的这种干咳的症状之外，还要用一些健脾祛湿的。所以我们临床呢，就是治咳嗽病人治的相对比较多啊，所以呢，这个是大夫要辩证。但是平常饮食怎么办呢？饮食有什么要注意的呢？一般的我们说咳嗽有痰的病人呢，一个是要用一些干咳养阴的，比如说百合这一类的；再一个呢，要加一些去痰的，比如说像萝卜这一类的，它是能去痰的。再一个呢，你可以比如泡一点橘皮，中医讲它就是陈皮，实际上它是能去痰。再一个还可以呢，熬粥的时候呢，用点茯苓这一类的。茯苓呢，它能健脾，能祛湿。这个是我们饮食方面的。但是主要的，我觉得还是药物是最重要。一般如果我们不想吃汤药，自己在家里吃中成药呢，咳嗽有痰，一般我们可以用点，比如像复方鲜竹沥，然后再一个呢，就像什么止咳橘红，这些都可以，就是既止咳又有化痰的作用。